好，我今天带来的歌曲叫做《昨天五角鸟还没有飞出公寓来》。雨还是不下呢，怎么不显得伤感觉？路上好多行车，怎么不开得慢一些？这次我没打电话，我已经没有要切断的牵挂。妈妈，别再和我吵架。将我的过去都打包，真准备好离开我的脚，背上你们目送的重量不回头，不需要放心的起跳。如果看穿了我的怯弱，能否借我一个如不其事的背景？毕竟这次没人可以教我怎么能够摆出更加坚定的背影。别为我担忧，我会让大雨来帮我流泪，走错了这没有花的山丘，也不会让它落在你们脊背。为我开一扇窗，这样才能够把我的思念留个位置。就让我用你的灰尘般的风等回起来，告诉你们没事。就算有云朵会来打扰，穿透就知道虚无缥缈，沿途的空气风力刺痛，我也没法将我打倒。别想太阳不会融化它的高温，结果沙漠我要驱散它的沙尘，那谁来了我要拼动它的双唇，这里没人，它飞不出去的大门。从前没人关于我的地方，有你们陪，有你们陪。开心吗？我开心啊。多吃，先多吃点，要喝很多水啊。我知道啊。我每天都好想。想在昨天，就在昨天，我们可以改变花火。就在昨天。显得伤感一些，路上好多行车，怎么不开的慢一些？